坑更好，坑，往坑。哎呦，反正就是要黄河，你也不想喝。对，老秦这样子做第一套，讲师兄的事啊，你要是成了呢？你犯了错，你犯了大错。主要他那个错吧，他是错，就会听起来像你犯了错，那就来打一场盛大的仗吧。怪我不如怪日本炸弹。再往这看，一看这爆着了，咚了，刚的完了。 3、2、1，开始！我们老早就没在家了，好不好？你屁股不会痛，做了就不会痛啊！你吃耶！你个小胖子是啊！雷马逮中了。回见了儿子，叔要去撒他香嘞。去睡觉。脏黑一点，再黑一点。这个是在占地方，反而后面现在还黑，哪儿还干净？稍微有点热，不是，一会儿火起来，你再感受一下。你来呀，来。挨屁股的时候我都捡可以，你知道吗？可以打，随便打，打不坏。打完了以后，就这样，这样子不？刚刚说的感觉是，我在理这个线嘛，对每个环节我都在想，哇，在跟自己说话。这个话可以啊，我要打到一个杯上，就刚才这个方向对。